那个烤肉的肉切一点啥？一点点半公斤，30块钱就行，别太多了啊，一点就行了。拜拜。付过了啊，大叔。再见啊，2块钱。一个1块。好，大家好，这是新疆味道，我是苏超。今天我们买了馕、肉，油给的有点多啊。我们做个烤肉炒馕，剩下这个菜我们做个皮拉轰吃一下。我这咋这么多油给了？我们先把肉腌一下，切成小片儿。这个肉片嘛，不能切太大，但是也不能太小，平均2到3毫米厚度就行。我也是这个肉好肉呀，这个。腱子肉这是？腱子肉，就是油给的稍微有点多。新疆这个第一大 sport 说好了你。新疆第一大 sport 不敢称。国际大 sport。这个油其实燃出来特别好吃，我们叫油巴啷子，是不是啊？油巴啷。我们先把肉腌一下，撒一点盐，鸡精和味精都行啊，放少许鸡精，少许的淀粉，一撮撮就行。打上2个鸡蛋。好，拌匀了，我们把肉腌上10分钟，放上。我这馕有点干了。我们现在再做个皮拉轰，烤肉就是皮拉轰吃。哇！香味闻见没有？烤出来了。嘎嘣脆啊！撒点盐，撒点孜然就好吃了。给它拌匀。烤肉炒馕出锅，看颜色。阿布大叔，尝一下吧，烤肉炒馕。是吗？哎，熟了，快腾！把大叔叫过来一块尝一下，再加一点辣椒酱吗？辣点，大叔吃不了太辣的。来，大叔坐。炒馕烤肉，肉一点少了。尝一下味道，肉一点少，尝一下味道。我看那个肉不说那个。买了40块钱的肉，差不多。那就行了。哦哟，你样子好看呀，这个啊。味道也好，你吃一下。好，吃哈，是买的房子。尝一下。好。哎，这个馕也是做的好。嘎嘣脆啊，点点串香的馕呀。小时候最爱吃这种馕，炸的干干的。这个孜然吗？孜然。孜然、盐、辣子撒了一点。你吃不了太辣的吗？好吃这个。这个山东里都没有这样。餐厅里面有呢。有的吗？烤肉炒馕专门是个菜，这是我们自己摸索的嘛，做的。看起来样子也好看他们这个啊。光吃肉和馕嘛，腻得很，把这做嘛又香也不腻。这个好吃这个。味道可以啊。脆脆的，3粒。3粒。来了，我这可以啊。好吃啊！你这样子好看的很嘛这个。凉了。可以了。坐。来点鸡肉吗？嘎嘣脆。饼干一样的吃。
今天我们做这个烤肉炒馕非常成功啊！这个馕炸的非常脆啊，吃进去嘎嘣脆的。这个肉燃完以后撒这个孜然盐啊，也完全是咱们这个烤肉的味道，配合了我们这个新疆人的皮拉红啊，皮牙子、辣子还有这个羊柿子，吃上非常解腻，非常香。一口皮拉红，一口肉，再吃上一个馕，喝一个我们新疆人的口肺，燃眉。本期视频我们给大家拍的这个新疆美食烤肉炒馕，剩下这点拿回去给让老婆尝一下我们的手艺味道。下期还想看哪些新疆美食视频，请持续关注我们。我们下期美食再见，拜拜。